瑞宝和辉宝从第一次和我们见面的小团子，到和妈妈爱宝一起完成了独立训练，顺利毕业。转眼妹妹熊们都长大了。今天大家和我一起回忆这一段珍贵而又美好的时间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野马。今天是瑞宝、辉宝独立训练的最后一天了，恭喜他们顺利毕业，也祝福爱宝、瑞宝、辉宝他们将要迎来新的熊生了。2024年1月4号。是他们第一次上班的日子，瑞宝和辉宝上班也有适应训练。第一天和我们见面的时间只有宝贵的10分钟。当时的辉宝看到这么多观众小石头们，一定很惊讶。辉宝第一次出门还是相对谨慎的，而勇敢的瑞宝从第一天开始就展现出了大姐姐的担当。这时候，小小的瑞宝已经想要开始玩滑梯了，努力地爬到和自己差不多高的小饭桌上。一天就很热情地和我们观众打招呼。短短的10分钟，爱宝带着辉宝先回家了。和我们见面的第2天。爱宝已经有松弛感了，两个小团子在妈妈身边，逐渐开始适应外面的世界。瑞宝还发现了福宝大姐在这里写下的信。瑞宝在仔细研究，仔细地读信。这一天，辉宝有了新朋友，南川宝和2个小姐妹的故事就要开始了。过了一段时间的适应，2个姐妹在江爷爷的照顾下，已经可以完全适应在场外的生活了。即使爱宝短暂的离开，江爷爷帮他们清扫场地，这2个小朋友也可以睡得很香。这一天，辉宝和妈妈一起坐飞机。爱宝航空5星幸福航班起飞。就在爱宝刚要去看看瑞宝在干什么的时候，辉宝静悄悄地拔掉了熊生的第1株油菜花。爱宝看了，本来想管，想了一下，还是让孩子玩吧。在所有饲养员和观众小石头们的守护下，瑞宝和辉宝健康长大。2个多月过去了，大家是不是觉得他们也长大了不少呢？今天瑞宝还尝到了春天的第1口窝头。瑞宝惊喜地发现这是什么，闻起来香香的。最终瑞宝没有抵住诱惑，拿了妈妈的大窝头。这时候的爱宝还是很有优势的，轻松把窝头抢回来。瑞宝还是没有放弃，最后捡到了妈妈一小块窝头。还没有长牙的瑞宝就尝到了窝头的味道。
果然，辉宝对窝头没有兴趣，因为瑞宝抢了妈妈的窝头。爱宝的反击就是把瑞宝卷到了竹子里。我们见面的不到3个月时间里，瑞宝已经成功会使用饮水器。喝完了水，还会在草地里躺一躺。充满松弛感的瑞博士，瑞宝总是在调皮捣蛋前会笑嘻嘻的。南川宝也是瑞宝的好朋友。慢慢的，2个小姐妹适应了在场外的生活。瑞宝、辉宝也到了不爱回家的年纪。宋爷爷哄完了瑞宝，又带着胡萝卜棒棒糖来哄辉宝。一转眼，辉宝、瑞宝迎来了300天纪念日。宋爷爷的手工现在要做2份一模一样的。到纪念日的时候，宋爷爷都会亲手给他们做礼物，而且礼物要2份一模一样的。宋爷爷不光是给他们亲手做礼物，而且会陪他们玩一会儿，陪伴他们过这个特殊的日子。瑞宝和辉宝也很喜欢拆礼物的过程。这时候的瑞宝、辉宝的体重还是宋宝一个人可以应付的程度。夏天的竹笋季终于到了，辉宝和瑞宝雄生第1个竹笋季。宋爷爷庆祝他们在一起过的第1个夏天，还亲手做了一束花。瑞宝看看花，看看竹笋。在浪漫和美食之间，果断选择了竹笋。其实这时候瑞宝、辉宝还都没有长牙。他们还在喝盆盆奶的年纪。辉宝还是不想回家。这时候瑞公主回家还要宋爷爷亲自抱着回家。办法，宋宝先来哄辉宝回家。宋宝没有办法了，赶紧请出来姜宝。为爷爷轮流来哄孙女回家。回家之前，2位爷爷还要服侍公主喝盆盆奶。
后辉宝的体重还可以让江爷爷笑嘻嘻地抱着他回家。终于迎来两姐妹的1岁生日了。辉宝选了麦克人气，瑞宝选了哑铃健康。在1岁的生日宴上，艾女士依然用她表达母爱的方式，给了辉宝一个完整的童年，就是在生日宴上教育辉宝。之后，瑞宝和辉宝又迎来了他们第一个秋天，也是他们第一次来到室外场。今天的辉宝很勇敢，瑞宝和辉宝又解锁了新的地图，来到了室外场。育儿高手艾女士也带着瑞宝、辉宝来适应新的场地。着女儿们走走山坡，带他们看一下小饭桌。今天的瑞宝和辉宝都很开心，在树上上蹿下跳。今天也是户外散步的适应时间。第一次的户外探索只有10分钟的时间，艾宝就带着他们回家了。冬天的时候，瑞宝已经变成了爬树高手，有了那一次惊心动魄的经历。幸好在艾宝和辉宝和所有工作人员的配合下，瑞宝被平平安安地救了出来。今年的7月7号是两姐妹的第2个生日，也是和艾女士在一起的最后一个生日了。艾女士在生日宴上再次用她爱女儿们的方式，给了瑞宝一个完整的童年，在生日宴上教育了瑞宝。艾女士的警告果然有用，一家3口终于可以安安静静地吃一口生日蛋糕，一起开开心心地开生日派对了。看到他们母女3个人在一起开心地过生日，这一刻真的好幸福。1月28号的时候，瑞宝和辉宝的独立训练就开始了。独立训练是帮助他们可以分阶段的适应。今天是第1阶段，和艾宝分开6个小时。当妈妈不再跟他们一起上班，这2个小姐妹有一些疑惑。第1天的训练有一些不安，每天分开6个小时，每天可以和妈妈在一起18个小时。随着瑞宝、辉宝一天天的长大，他俩现在的体重远远比艾女士重了。艾女士带他们也有一点点辛苦了。过了前1个阶段的适应，第2个阶段瑞宝和辉宝适应得很快。第2个阶段是夜间分开，幸好有瑞宝陪着辉宝，辉宝也适应得很快。就这样，瑞宝成功接过了妹妹的监护权。瑞宝、辉宝的独立训练剩最后2天了。
后一个阶段的训练每天需要分开20个小时。觉得爱宝其实他什么都明白。今天虽然室内场的门打开，他却不想踏进去。因为一旦他进去，瑞宝和辉宝就要独自成长了。今天是辉宝、瑞宝独立训练的最后一天了，最后4个小时他们在一起的时间了。爱宝给瑞宝、辉宝喂了最后一次奶，明天2个小姐妹就要靠自己，多多的吃竹子，多吃窝头，多吃胡萝卜，多吃小苹果。在最后的4个小时里，爱宝可能有很多想说的话。她先叮嘱了辉宝，全家里最粘人的老小。最后还是紧紧地抱住辉宝，艾女士想要牢牢地记住辉宝身上的味道。辉宝也知道妈妈很爱他，所以在宝宝巴士给妈妈留了位置。最后，艾女士还紧紧地拥抱了瑞宝，是全家最听话、最乖的小朋友。艾女士也想好好的记住瑞宝身上的味道。属于爱宝、瑞宝、辉宝的独立训练，今天他们顺利毕业了，他们也要踏入新的雄生了。一起祝福伟大的艾女士、勇敢的瑞宝、辉宝，希望他们雄生顺遂，后每天都开心。